在传统观念的人都说男女一需要分开洗，是否会影响气场？这是真的吗？是的呀。男女的衣服，比如说女孩子的衣服跟男孩子衣服，我们分开洗这样子。好一点，在过去呢来讲呢，男女授受不亲，男女的衣服呢气场各不相同，因为男人属阳，女人属阴，那么阴阳放在一起并不是太好，就是这样。主要过去呢，男尊女卑，怕女人占了男人的阳气，听得懂吗？嗯。其实洗衣服，如果你学佛之后就没关系了，明白吗？但是呢，有一点，就是说，内衣内裤必须男女要分开，就这么简单。哦，内衣内裤最好是分开洗。什么叫最好啊？必须，没听懂啊？哦，好好，是的，对不起。必须啊，英文听得懂吗？叫 must be， 明白了吗？明白。